老师，但是过量施肥会让农产品更好吃吗？老师还有其他的例子吗？无人机的作物监测，派出无人机，一个是多光谱的传感器，监测农作物里面叶面的生长状况。那透过这个叶面吸收到的光谱颜色，植物绿色越绿代表养分越高，当然产量越大。只要缺肥料，绿色的叶子会比较淡。透过这个仪器自动来监测。老师，所以它的无人机是去拍照，拍完照之后我们再来分析照片里面有多少绿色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利用这个叶片的颜色就可以判断它到底养分够不够，不够就要加。土壤分析跟数位管理，就是你可以透过这个 Corvo X 利用传感器或 AI 技术，就可以监测我土壤里面的湿度啊、水分含量或养分状况，就知道我要不要加一些化肥啊，或者这个肥料施肥到底有没有足够。一般农民大家都知道，过量施肥后果就是排甲烷或者排氧化亚氮。老师，但是过量施肥会让农产品更好吃吗？不好，你的农产品含氮跟磷就偏高啊，这个对身体是不好的。还有一个，你施太多的话，最后会留在土壤，甚至跑到地下水去，就污染环境。